等一下，大姐，等一下。那个是酒的，小伙子牛那么大。你塞白了个料。不想塞。后台流水，18000。18000。快点，李小妞。我们要被塞哇，没塞可能会了哇。我们要不有。没塞可能会。可还好说事的哇。我们要不有。哦，你干什么？你要不能那样拿，你要这样拿，这个老六。你要这样。太猛了，不用太的游客。真的是。你要拿着这个绳子，要这样。你的打晕电话不接。一边恭喜过五年还考，过再年考一五吗？50过得了。嗯。下个月，下个月自己买。刚好是整数吗？个苹果14吧。什么整数，车哥？什么整数？它是。下个月自己买一个苹果14吧。快点收了。啊！没有，开玩笑的，丽丽。啊，好热呀！李小妞怎么还不给我转钱？来找个靠谱的手机商。就是卖手机的那个老板，就是手机店里的那个老板。手机店，好尴尬，结账我的银行卡余额不足。我给侬弄百万来呗。我给我按200万来了。还好李小妞救场。你要么按200万30千。我等把汤送按到车上。来。怎么拍这个节目呢？哎呀，给拿个，放进去那里面就可以了，走吧，走吧。这些有吗？捡的，红薯那里好像有。哈？给，扔到扔。我也贪不贪，就是不贪那笔家伙。欢迎翟云天。不料上课了。信跟色是搭双的，信面是嗯。这个搭着信的嘞。色没得歪斜，蛮耐露，没弄着呢。มันใหญ่ๆอีกนึงแล้วก็ไม่ได้ยับเข้าให้มันอีกเดียวถุงถุงชิ้นมันน่ามาชงทุกอย่างหันชงอีกนึงช่วยจะมันจ่ายมันจ่ายจ่ายเดียว下面也夹掉下面上面也夹掉都剪掉丽丽猫哥在掉水他又咋了猫哥又怎么了掉水弄不得哦对对走吧，这个裙子好好弄，对吧？日服上面它不会，啊那也能。谢谢美男哥的一心崛起，谢美男哥。去下面看看。哦，我都不知道，竟是今天。你看看支付宝能，支付宝如果是那个微信不是，如果是那个手那个什么，那个老板的话应该可以。然后柜台的话，别臭美啦，走啦。柜台的话不知道行不行，收银台那里老板他自己应该可以吧？到时候我联系他问一下，我问一下他的话。那刷码这要再拿得不得？等来你得不？来，色甲银线，蚊仔呢？老子很耐呢。
来，你来拿着吧。你想什么？我靠了。你穿上面吗？我在改面了。弄晒黑了，崩了。啊，对啊。Hello。มันพูดได้แพงมันบอกใกล้แพงเนาะยืนดีๆไหมเห็ดก็เอียงหลานเออเห็ดก็เอียงเงินขึ้นบ่หัว你先给老板打个电话，最好是支付宝。等一下再让他回你们吧，现在他还在试衣服呢。嗯，好的，春哥，我知道了。他说好好的。你30,000บวกคาตาท่าน70,000เซนรวมก่อนเอาเบอร์โทรให้แม่แล้วก็เรียงแม่ยึดแล้วแล้วไม่โทรหามาท่านทุ่งฉิงแทกให้เด้อเออยาก็ได้ตัดไปสักก็ดีดักอ๋อมันอันนี้เลยแกเสียใจเลยนะแต่ว่าที่นี่ขนาดมันก็ตาออยนึงเนาะโอ้บ่สางบ่ได้เอาจู่ๆล่ะโอ้ยึดมามันกดน้อยแล้วนี่นี่ซ้ำนี้ได้นี่น้อยได้เนี่ยมันจะมาตัดบนทางเทิงหันดูแม่ท่าแม่ท่าไม่แพ้ค่ะเป็ดมันคือคนลาวเลยโอ้คนจีนอ่ะคนห่อคนกระไรคนห่ออะไรงี้อยู่ทวนท้องที่ช่องห้องของกันมึงเนี่ยบ่จู่หันท่าปึ้งเลยใช่ไหมอะไรงี้上次给我送了个床什么床？嗯，大刀床。什么床？睡觉的床还是什么？也可以睡觉的那个床。什么可以睡觉的床？去摆弄了，去摆弄你了，去摆弄你了，摆些。摆上你，不用。不用了，上班。豪华轮游船呢？游。船还是床？船就船。船。啊，点着呢。สามเจ็ดเจ็ดเลยสามเจ็ดเจ็ดเลยไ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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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说船不是床，我说什么玩意儿？斗鱼什么时候有床了？小钟丽呀，小钟丽，丽丽，你不知道，昨天我看到一个，就是谋生也，这个新的好像出又出了一个，感谢车总，车总威武，谢谢车哥。这是抽出来的吗？天哪！上次是70出了一个，这次80出了一个，血赚血赚。哦，我手机，我打电话给那个老板问一下。丽丽，来来来，我跟你说。二妹，老婆命跟老板白过六关。乖，好说，把身材扣了吧。啊，我好像是买了噻。昨天阿明10块。没有啊，昨天我都没有开播呀，车哥。这空面粉。那是前天，那是前天。哪里？那是前天。你在靠晒脖子哎，这样。我给那个走前面，我给那老板打电话看看能不能收。啊，我把他面粉都收了。咋？哦，是10块。10块，我记错了，我以为是70出了700。
是十块搓七呗。那明哥还更白呢。这老板怎么不接电话呀？怎么不接电话呢？欢迎老王哥。完了完了，不接电话，完了。嗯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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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嗯这个老板不接电话耶，不知道他在不在超市。等会儿去了，哈哈哈。对呀、啊，小白号不太可能，就是说十块钱出七百这么离谱的，这斗鱼不得亏死啊！哦，李小芳家，等会儿来跟他买水果，来，我在这里等你。你那拿块水。你不要吗？叫你，他叫你，他说你是雷呀、啊，什么装什么。拜拜拜拜，谢谢侬。伢个的稳不得些哦。老板稳不得。伢个稳不得呢。那个不接电话、啊，猫哥。我说给你了，伢个你带一个客来，一个带来。我。谢谢黄鸭哥的办卡，谢谢黄鸭哥。哥哥们帮我过一心啊，老板崩干，他现在在上我号。对呀、啊、我天天看他上，每次都是明哥上的，每次晚上都是他，我开播的时候他来都是他。你叫什么啊？哈，去超市，好久不见了。喂，老板，你那个、你们超市可以用微信那个什么支付宝转账吗？支付宝的是要加那个等于可以的，要加那个好友才可以的。加好友。哎，对。微信好友吗？要加好友，等于是加一下那个支付宝才可以，两个手机加一下支付宝才 OK 的。要怎么加？是用微信加吗？还是？支付宝跟支付宝加，这要怎么加呀？你那个不是，你那个你那个是他们的支付宝，他们的支付宝就问那个电话号码过来就可以了。要电话号码是吗？对啊，加电话号码就支付宝嘛，一样的嘛。哦，好好，你现在在超市吗？对方的那个支付宝那个电话号码就行了嘛，加进去支付宝就 OK 了嘛。好的，你现在在超市吗？没有，我现在在老家，我老婆在的呢。那要跟谁转呀、啊？我看加我的也行，加我的支付宝也行，加我老婆的也行，随便，没关系的。然后，转到你那个可以吗？可以的，没事的。好的、然后转给你之后，我把那个截图给店员看吗？还是我把电话号码、微信先发你？给我就行了，我发给他们就行了。好。对，我看开支付宝付是吧？因为那个微信扫不了。你这个是什么玩意儿？什么？回来，叫他们爸爸家来，吓死我了！哎，没有网了吗？怎么网络异常了？你的手机呢？在这里呀、啊。你是二队，号码发你了，我把你的号码发给他了，秋哥，我已经发给他了。
我已经发给他了。啊，他上午蛮来嘛，他聊一个嘛。他你不懂些的事，还给我接不接？他聊个算个。我问一下那个老板，哇，这小姐姐好漂亮。你要买这个可以，我去给我。不是，我之后把那电话号码。好的，好的，我要买零食给我妈妈。秋哥他说，让你加他，我把他的那个号码发给你。嗯，好，我把他的号码发给你了。嗯。哼。很怕你突然的喊。不要这样，不要这样挂水去了。你要这样好可怜呀！你怎么回事啊，小老弟？那，好险对。嗯。啊，丽丽，你那么开心干嘛？真是，买吧，丽丽说，这么多额度吗？叫起来了，这个老六。等一下，我要先买个。你怎么每次都这样啊？每次都买洗面奶。丽丽吓到了，我跟她说额度，然后她说：“啊，这么大。”丽姐，好好好好，好好买吧，哈。不是啊，是叫郑权吗？问他，我问一下哈，我问一下那个老板。是叫郑权，哪个吗？买呀，你干嘛？买好了呀，我去看别的。走，去买你的零食吧。好像不是我的。要啊。想看面。火鸡面。哦，给我拿一袋，我要粉色的。嗯。放在那里，我要粉色的。是的，是的，是的。是的，车哥他说是，就是那个。就是那个。你是在支付宝发给他的吗？还是在微信啊？我问，我跟他说一下。发你红包了，老板，你看一下。嗯，现场不现场你就没有其他的一点的报复了吗？丽丽，就买泡面啊。你就不能买点好吃的东西吗？你能不能别闹呀？我紧张，你知不知道？你那么紧张干嘛？他说他紧张。有时候冷冻也没有好紧张的。哎，你这个乖孩子，买零食就知道买回去给你爸妈吃。欢迎疯人院哥。丽丽今天这一趟来的不亏吧？快给我买！你不是最喜欢那个了吗？那个多拿点去学校，我还跟你吃。我还跟你吃，我的零食都被你霍霍没了。收到了，收到了。那我跟他们说，你去前面去拿就好了。你什么时候过去拿？我给他们。我现在已经在超市买东西了，你跟他们说一下就行了。等会我去结账。嗯，这个，你看这个好吃。嗯，好，谢谢车哥。丽丽，你先别紧张了，来谢一下上车哥呀。谢谢上车哥的零食。好好谢，不然下次就没有了。谢谢上车哥的零食。别那么开心了，快买吧。买吧，哦，你看这个好可爱，丽丽。好可爱，买。你不吃吗？你不要吗？那我要这个果冻哎，你不吃啊？这么香的果冻，那我抬不动了，这个太重了。黄牙哥，好久没看到你了，去哪里浪啦？去哪里浪啦？干啥？
欢迎烽火豪情。我买啊，我还没有看到我想吃的，我买了那个。我要吃毛肚，我要去那个魔芋爽。都是晚上来，欢迎太虚哥。咋的？白天上班啊？那特别辣吗？才19万，你才买了，还有很多额度呀。我知道，慢慢的来嘛。还要买别的呀？慢慢的来。弟弟，我要那个鸡爪，给我拿一袋。哪个？两，有两个的那个。哪个？下面黄色的。这个很好吃的，你忘了吗？你一说开播，斗鱼都没见过你们，哪有？我开的呀，我经常开。阿丽，啊，好吃吗？那个应该好吃吧。你没吃过吗？我后来看，怕你被忽悠。没事，车哥，到时候我跟你说，因为他们说可以查那个序列号嘛，苹果不是可以查序列号吗？到时候我查一下就知道了。他们说要得录开箱视频，好像是，到时候我直播的话就可以了。干嘛买14？因为要直播呀，拍视频呀。这个螺蛳粉啊，丽丽。太贵了。不行，等一下贵了。翻新机好像查不到序列号的，这个可以看一下。那个很好吃。那个？螺蛳那个酸辣粉。这个红色的，我早上才吃的，很好吃。很香的哦。又是华夏，在京东的官网上面买的。在京东买的。等一下，我先看粉。我要这个宽粉。丽丽，啊，塞黑点。装进去。15块，我的天哪！哦，火腿肠，我也要。麻的那个怎么没有？我被他捅，他们被。丽丽。不要睡觉呗。不想买。它又不贵，才14000，你确定不要？不想要。不要算了。我家杯子多，等会。不要算了。欢迎小白这个，因为你没买过苹果手机，没有我们懂。好，到时候让你们看看，让你们给我看，你才妇女呢，臭小白兔的打死你。好。喝呀！我昨天晚上我还喝了。那边晒哇，你晒了吗？草莓的也好喝，昨天晚上我喝桃子也喝草莓都好喝，这个不好喝，蓝色的像洗洁精。不买辣条吗？辣条我买了，老板代购的，对，代购的到时候看一下，因为我们自己拆开激活，就是应该能看出来吧。我也害怕买到翻新的，所以说要检查一下，到了货之后要查那个序列号才知道是不是真的。我们可以拍视频嘛，然后如果是假的话可以让他退呀。吃了呗。你怎么就买小啤酒呢啊？不是买去留着。你这个好喝的，丽丽，这喝了头发长出来。太贵了。68000。啊，你们也是扁没办用哎。哦，你喝那个不如喝这个好呢，那个是玫瑰花的藕粉。藕粉吗？谢谢风云阁的办卡，谢谢风云阁，谢谢。哈？奶茶。哇，好瘦，你脸蛮平平的，我可明。好，代购费，对，是的，车哥，我问清楚了，我那天晚上问他了。丽丽，我有你偏改的，我没认得他嘞。我可不，免费能好白给你老婆看哇。搿不是免给嘞。哪三个？认得他嘞，我啷问，还没装外哈修个嘞。有装个嘞。那。不会是假的，就怕翻新。如果他翻新的话，他会显示已经激活了吧？到时候手机呀，到时候看一下。这个到时候我让你们看看，让你们帮我看看，
就爱喝科技鱼很火，那个黄色的旺仔没有喝过呢，你好贵啊，一瓶8块钱一瓶，这么小，兄弟们，8块钱一瓶，真可怕。你不买冰淇淋吗？不买。哦，凉粉呢？我要喝奶的。哦，我要一个罐头，这个罐头10块钱吧，手机也敢代购，这个是那个手机店老板。3,090,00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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0
เออแม่เนาะเอาหมูเสื้อมันพอเอวบ่แม่นเหลือให้เฮาไปซื้อแม่งกินก็ได้เหลือนะจ้ะลิลี่还剩了我五万她说我们俩等会去买东西吃我俩去买奶茶喝等会儿丽丽我买辣条呢我要吃这个诶你别去撞人家的车那个去哪里了什么魔芋爽不是这种啊你给我拿两袋吧绿的你要被绿了吗我又没有老公我怕什么绿就绿无所谓手机自己网站，他是收那个税的。哦，这个很好吃哎，丽丽。这个糍粑，泡芙。快点，我看。那给我拿。到时候看看就知道了。嗯，假的话应该能看出来的。假的能看出来的，这个也很好吃，丽丽。一个2000。谢。嗯。塞塞，这个我跟你说，这个塞塞，还没热塞啊，弄嘞。我买的，我选的是，好像是 Pro 什么 Pro Max 啊。甜米塞能泡泡。嗯，早算了，丽丽。哦，这个也好吃，丽丽。这个也好吃。那我想要给，就是有点贵，13000一个，我天呐。太恐怖了！亲嘴烧辣条，我买了，我买了很多辣条。哦，这个好吃，丽丽。奶茶。上次去中国的时候，我没想要买手机呀。那时候我没有想着说要买手机，然后就没有买。嗯，内存是。256G 的，啊，那个大哥呢？我去跟那大哥说一下。好的。老板，我到了，他们呢？我在那个收银台那里等着。完了，光我那个就一大袋了。官方旗舰店，这个应该也是官方的吧？血亏洗白，没办法，他要那个这是收税嘛，关税。丽丽的全是喝的，关税。你找啥？你不知道。没吃到这边还乱。哦，man。喂，老板。哦，好的，已经看到了。撞见老板了吗？嗯，好。来，奥运来了。对。欢迎5110。哇，丽姐。丽姐，你的有点猛啊，你的。这有点猛啊，够你吃几天了。你先带我拿零食回去留啊。那你进去了，你还能出来吗？你妈不让你出来就完了。
关键要看手机店老板靠不靠。我今天哪一家牛肉馍馍吃饭啊？嗯，我看看就知道了，应该是靠谱的吧，因为那个老板毕竟也是认识那么久了，总不能说还要欺骗我们。在他家店里都买了三个手机的车哥，我的衣服也等一下，我的衣服呢？哦，放在下面，你还那也不属于我。你今天不跟我说弟弟，你整的我好尬呀，吓死。哦对哦，我那个还没有写，没给乖乖手绷盖肯定啥了吧。嗯，你帮我记着点，明天跟我说一下绷盖肯定啥哇。嗯，越熟越好骗。把这些拿去留啊，你要提着去吃吗？行啊。哪家坑？我想喝哪家茶。哪家？你也没摸哈呢。我心机能安全送到达就可以了。应该能看得出来的吧？毕竟，如果是翻新或者是二手的话，它激活不了呀。它不是有那个苹果官网不是有那个序列号吗？到时候我们查那个序列号就知道了呀，对不对？啊，好重啊！丽丽戴口罩干嘛？她怕，哈哈，都是这个钱。我们要去吃好吃的了，车哥。丽丽说拿着你的钱去吃好吃的了。这不是我们学校的吗？不是从这边吗？车票都不用我买，但是我已经买了嘛，那时候我也已经买了，而且这个老板我感觉其实还是可以的。因为我每次买什么东西都是让这个老板给我买的，我每次买东西都是，啊，哥们，你干嘛在这里停住？啊，这里是你笑。啊？你在这里吃饭？啊，我们。给我分一点。快点一点。汉变。哦，汉变。啊，丽丽，我跟你说的是，去吃那一家的，你给我来奶茶店干什么？我要吃饭，我想分店，因为今天我有钱。啊，小子，我俩特意剩了钱的，我俩一人剩了五万，然后呢，我俩一人剩了五万块劳币，然后我俩准备来这家吃东西，我们没有全部买完，好重啊，看到没有？零食，嗯，张新阳，我叫张阳。哇，还在再高，再嫩高，房梯好不破再上那种分。我也接了得，那么多。那么甜不得。那么闷火，你又来他家有热的奶茶，他当场给你激活，我自己会激活呀。啊！我的魂没有了。那个人都吓到了，那个人以为你要撞他，那个人也以为你要撞他，好重啊，我抬不动了。那你抬你的呢？那提的，谁让你买那么多，我都提不动了。什么什么呀？十万呢？不行，买什么的？真的是，现在汇率多少？对，2500汇率，2500。我们今天晚上去吃大席，吃席去。哎，我刚刚都被他撞痛了，我整个人颠了起来。弟弟开车太不稳定了，技术。来坐，我们坐这里吧。哇，这里不错，进去。就是有点脚底板有点凉。走，欢迎 LN LI 什么什么 Q，
你是直接用人民币给老板，我是换成老挝币给他的，因为我没有人民币啊，我是换成老挝币给他，汇率也是按2500给我换的，他也是按2500给我换的。吃什么啊，靓女？靓女吃什么？你要吃什么？我要吃那个牛排。这个吗？嗯。好啊，你不会撇来。然后水呢？看一下水。钱要安全，我钱已经全部转给他了。你要什么水？已经全部转给他，我要柠檬水。啊，我那么熬，你哪那么熬？柠檬水。好重。你喝什么？三毛熬，没得三毛熬。对。三毛熬重。丽丽丽丽，今天天天下雨，蒙晒太阳伞，别带着钱下谷。我钱已经转给他了，车哥，我都已经转给他了，我从手机上转给他的，所以导致我银行卡里面刚刚买衣服钱都没有了，我跟李小王借的，我都跟李小王借的。待会还给李小妞。我想吃他家的那个大马猴。丽丽，点一碗嘛，木瓜。那天我俩吃那么好吃，快去，去去去。麻子是谁呀？不认识。付个定金就好啊。本来老板是说让我付个定金，然后我付了定金之后呢，那天，你看，然后那天我在景洪那天嘛。那个老板跟我说，就是我跟老板说嘛，我说我在景洪，我那个快递到景洪了，跟我说，然后我自己去拿，然后我就要去拿，然后老板说那要去拿也可以，然后我就自己去拿，然后老板说去拿之前让我把尾款给他结下，然后我就把尾款给了那个老板，然后就去拿手机，结果我去了快递站之后，我也点了一，然后去那个快递站的时候，他们就那个快递已经发到莫汉下来了，已经装车了，然后我就没有拿到，然后就给了我，然后我就给他付了2200万，2220。牛排，把这个拿下。no， 拿开啊！赚麻了，丽丽今天赚麻了。弟弟开心坏了，他说赚麻了这波。哦，你不是好饿哎呀，你行不行啊你？哪种拉？你把底片往那来。这个拉出来吗？把它拉出来。我正好脱了三点。嗯，这个门不太好，要是能全封闭的就好了。我俩坐这么远啊。那时候我和那个念念来就是坐这里的，我俩在这里睡了一天。哎呀，好惬意呀、啊，丽丽。正在吃饭。好惬意、啊，这家是要这样坐的。叶子昨天和钥匙哥去玩瀑布了、哎、是吗？不是车哥，我把我所有的存款都拿出来了，来干杯。怎么那么远呀、啊？怎么那么远？我也说，我够不到你了，你就不能坐这里吗？放上去好脏，一下子撞到我坐这边。这个茶这次还怎么有点酸了、啊？他们家食指好脏呀。席子坐下来嘛。污了呢。欢迎亲爱的老文，啊，欢迎哥抱养我吧。我的手机呢？帮我拿一下，给我拿一下手机。你放哪了？你占据了吧？哦，是吗？是吗？型号，嗯，好。OK。嗯，这盘腿的坐着不麻吗？老人都是这样盘腿坐的呀，老人都是这样盘腿坐着的。
老我都习惯这样了。差不多吧。该要点纸嘛，你该说嘛，该说给点纸。拿来擦一下。哈，你不要这样坐着，你坐下来吧，你那蹲着，没啥显卡，我连我拿聋了不行了。嗯，对。你视频清晰度不能选高清超清的吗？可以选啊，但是他前两天我在中国他卡，然后现在是不是很模糊呀？前几天去你们中国嘛，然后那个联通网太卡了，我就给他调成了高清的。谢谢木瓜哥的真爱火山。看见。是我卡。就真的卡，特别卡。什么东西啊？他不是我们朋友开的，我一下，我都在哦。丽丽来坐这边嘛，我举着好累，慢扶着吧。那蛮麻烦你，来坐这边，我提着，我举着太累了。我们去扶哪了？不扶。我们关口就在那打飞，打飞的去华强北。对，我们谈过了，考报了，报起来考不得报了吧？飞机可贵了，从老挝到中国，你们知道吗？不能这么算。就茶怪怪的，跟以前喝的不太一样。嗯，悄悄，不能放这里。对对对，安好很的。嗯嗯，悄悄。不能放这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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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中立，你完了。总分是不能三分了。你完了，丽丽。你完了呀。没了，你白的吧？喝的吧？闷闷闹红天过，对吧？我们普京都不是那些娘。我看了京东，对，有券吗？呀，你回家慢慢收，不会八点哭。那应该他们的老板给我算的也是有券的，他把券算进去了，对吧？他们不把说明开的不一样，这样会真的真的这样会。班长去学校了，虽然说你没读不是得靠白没人读没得就弄回来。还好我这个月还好啦，我还有1000块钱的补贴。对吧？多么好，我想你对吧？但是老师还没有给我发，下周老师就给我发了。不要接电话。超管。我好不容易攒的分哦，我好不容易攒的分啊！天哪！什么玩意儿？什么玩意儿？他不摆在你楼门那，不行了。你是抬了他大开脸鼓料，他扣了我的分，你赔我分，小弟弟。一人摆了块包干，一人等来妈了不？赔我分。对，给他了，学校有奖学，不是奖学金，不是奖学金，是我参加的一个中文比赛的奖。啊，等我奖发了，丽丽，我请你去吃烧烤。锦新大，等我发了奖金，我再带你去吃。害我扣分，这个女的，这个，
还没有，等丽丽接个电话。嗯，丽丽她妈妈打电话来查岗了，说回来带孩子。我妹不对，因为这个送门白事人，你别管谁呢。妹姑姑娃还个送门白事人，不去看呗。我太累了，我就没去。哥们，丽丽，你们天天说丽丽乖，她被校长抓到了，去翻，没抓到，他们去翻墙被校长抓了。是这样的，安妮，昨天我们去送一个我们的朋友，然后他傻，他把车开进去，然后他倒过来，然后副校长他潘姐姐蛮怂塞了，蛮厉害，他在那里等着，然后他走出来，然后我们跑呗，他安波安金峰呢，蛮迷人的，都不厉害，快走了，我们那边搞乱搞。丽丽去给他拉一下吧，上不来吗？就昨天嘛，昨天丽丽他们叫我出去跟他们玩，然后我说我不想去，然后我就没有去，然后他们好久不见潘潘姐姐，然后我就没有去，然后丽丽他们去了，然后他们去了之后，他们回来，他们凌晨时候回来，我们学校是门禁是8点嘛，8点之后就不能进了，然后他们就去翻学校的墙，校长以为是小偷，被校长抓到了。你们死定了！好苦呀！咖啡本来就是苦的呀，谁让你点咖啡的？卡布奇诺。丽丽看，等会他去学校，老师那个校长肯定要说了。他没看到我们的脸，但是他知道是他学校的人。对啊，他肯定要问的呀！谢谢潘潘姐姐的荧光棒，几号能到？应该过两天就能到了，车哥。过两天就能到了。不是啊，小白兔哥，正品的那个是100，是200多G 的。学校里面有什么好玩的？没什么好玩的，然后他们才出来的。对啊，有监控哎，学校好像。他说有监控，他爬去的那里。对啊，有监控，然后校长一查就知道是你们几个。我们等一下，一夜上完还没暖就完，红黑的嘛那不人多了，完你都被。他怎么一直黑啊？你坐这边，坐边那边太黑了。被送完了，我把你把人脸厉害安眠。嗯，头一次烟火，我说这里嘛，我看不到外面。哎呀，可不能火不了。我的柠檬水。我的面来了。你点了面吗？我的怎么还不来？我也点了牛排。丽丽炫三样，你真太猛了。那小姐姐好好看。对呀、啊，很贵的那个太贵了。99才能吃到一次，然后多吃一点。呸！什么叫99吃到一次？你不是隔几天就来一次吗？真的是。对呀、啊，那个是9000多的，起心店里面，谢谢关注，他还要加上税，这个要加5%的税，那个是 Pro， 我这是 Pro Max， 知道不？他后面还有一个，就是最高配的那个。跟我们来炫面，你这样当着我的面吃真的好吗？我想吃辣白菜。嗯，那个不是辣白菜，那是大白菜，我要吃辣白菜，我要吃辣的。太好炫了，丽姐。今天真的好凉快呀！哪里呢？嗯，好，可以存在那里面。我的，你的水从哪呀？哪里？金哥，来呀！怎么一样啊？
等我娘，等我娘娘看到妈了，我妈爸掉。谁不喜欢嫩的？啊，好甜呀、啊！搅拌搅拌呀！他家怎么这么甜啊？好甜哦！我不想吃甜的。我这什么时候才来？我想吃。一半是照片，我都是用来拍照拍视频的呀，我就是买来拍视频拍照的，主要是我这个现在这个手机它拍视频有点模糊嘛。砂锅面，这是越南的一种特色，这是越南面，我给你们看一下长什么样。来，丽姐让他们秀一下你的面，看，有就是海鲜面，有虾，还有虾，还有那个什么乱七八糟的，把你手挪开，看到没有？很好吃，就是有一点辣，就叫辣呀。我说他们辣不辣？我上次我说不辣的，然后给我整可辣了。上次我不能吃辣椒的那时候。嗯，到时候我把照片都存到电脑的那个里面。丽丽说让我给她拍照，然后我跟她说收费一张照片1000卢比，太贵了。大家都是熟人，我给你打个折嘛，丽丽三张2000。嗯，5张2000。什么5张2000？3张2000。丽丽，如果是真的5张2000，你会买吗？你会拍吗？他太硬的。丽丽说她会买。我感觉我发现了新的商机，我发现了新的商机。如果他们都要买的话，我就让他们免费拍照。因为他怎么一会儿黑一会儿白呢？怎么回事啊？我拿下我的牛排。哇哇哇！怎么跟以前不一样了呢？他刚刚是你的吗？我上牛排想带的，现在带。这个是你的吧？他甭管，他就看。我那个不是这样的，我那个有蘸料，这个蘸料怎么没有呢？他甭讲，他甭讲，都摆着的。其他还有，嗯，好，好，等他到了我就去拿。他到了我去拿。应该还没有到，这两天他。